毛飞。透早乌阴乌阴，树叶仔溜溜仔振动。日手肉味仔光，着起来得无用啊。毋过，伊上班的时，定定找空芳，走去外口落茶。6月手紧溜溜，街仔头共款烧热。黄昏的时，透微微仔风，参一阵囡仔伫门口埕讲棒球。毋过，伊共款两公，搁再闹球。粉鸟闪日手，歇窗仔轻，毛飞。则讲你搁闹只球啊？